今世回顾，修道行善，诵经持戒，发菩提心，专念极乐，至行回向，求生净土。这是我们先前要干的事情。那我们取最简单的，我们学海贤老和尚就一句名号行不行？行。为什么？他做出来给我们看了，他行，我相信我也行，你也行，我们大家都行。问题就是你是不是真干啊？他成功的秘诀，老实听话真干。这就是他为什么能成就。那么我们跟他学，跟他一样干，干不成功，什么原因？我们不老实，我们不听话，我们没有真干，我们不如他的，就是这三桩事情。要勉励自己，天天看老和尚这张照片，啊，他20年从一个凡夫念到离异心不乱，离异心不乱往生极乐世界是十报庄严土。啊，不必阿弥陀佛加持，他就是阿惟越致，又何况得佛力加持。啊，活生生的例子摆在我们面前，我们要不彻底放下，那真的错了。老和尚平常口头禅一句话劝人，无论什么人见人都会告诉他，好好念佛，成佛是大事，其他都是假的。那念佛往生不退成佛，这真的啊，不要让世间这些杂念妄想干扰我们啊，把我们的功夫破坏了啊！所以妄想杂念统统放下，一句佛号念念相续就对了啊！这就是海贤老和尚的真真弟子啊！你能这么做，你就是他的好学生，将来往生极乐世界，他一定跟阿弥陀佛一起来欢迎你。我们再看下面经文，于是成弥陀慈愿功德啊，这其所业，这就是止住。啊，俗业是我们自己过去生中所造的业。那无论是善业恶业，通通都不能有。有善业，将来往生三善道；有恶业，将来生三恶道，出不了六道轮回。所以，善业恶业通通要放下。只有一句佛号决定生净土，这个不能不知道啊！啊，不要说恶业我要放下，善业不错啊，要多修啊，错了。善业干的是三善道啊，善恶都不要啊，那怎么修呢？就一句佛号就够了。啊，行善，不把行善放在心上，
断卧也不要把断卧放在心上，心上什么都没有，只有一句佛号，那你就对了，完全对了。那这个树叶里头有善业，有恶业，这就是放下的意思，就是制止的意思。蒙佛戒言，不堕三途啊！三途就是三恶道啊！今生极乐啊，很快的，你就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故人无不随之。这个随就是满愿的啊，随指求生极乐之愿得满足也。你能埋怨的，你往生极乐世界去了。可见树叶深重之人，皆可不跟三途，不干什么，不再到三恶道了，待业往生。这一句话非常重要啊！我们确实是待业往生。弥陀悲愿至深，摄度之广啊，摄受众生，普度众生，超于十方。这个十方是十方世界一切诸佛如来，弥陀的慈悲超过，弥陀的理念超过，弥陀的方法超过我们的认清楚啊，坚定信心，决定不为外境动摇。重要啊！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